大家平安，我是老船长，他是不戴口罩的猪脑袋呀！你看看到今天还是不戴啊，也许就被他混过去了啊！祝你好运啊，猪脑袋啊！台北股市今天再创历史新高，老船长只有一句话。要就教所有的观众朋友，既然台北股市已经再创历史新高了，那么你现在手上是不是一堆股票，然后还差了一大段距离要等解套？老船长你怎么知道？我又不是新来的，对不对？你的老师啊 ，Your teacher， 今天一定在节目上耀武扬威啊！此话怎讲？老船长很简单嘛，他带你买航运跟钢铁套死了，对不对？今天航运跟钢铁不是强弹吗？问题是距离你买的成本还有超级一大段，那你在那边等解套，我们在这边准备数钞票，高下立判，你明白吗？老船长说的也是难怪我今天看我老师的节目哇，他又变得很臭屁哦。我跟你讲一个人要改很难，就一个老师他骗人骗习惯了，你要叫他不骗人那不可能，你不用想，就像很多老师他会胡说八道动不动就跟你说外星人要攻打地球啦。台北股市要崩盘啦，叫你小心一点啦！我都是为你好啊，你们大家都很盲目啊。这个时候就会有怎么样看空的看坏的，没有赚到钱的，甚至放空被嘎死的这些观众就聚集起来，干什么？以他为领导人精神领袖，对不对？让他来带领你们这些看坏、看空的、放空的人，是不是？对，老船长，结果呢？嘎死，2个字就讲完了。不是说要崩盘吗？那有的讲的比较斯文一点对不起，直接讲崩盘了没有崩被观众抓到了不好他可能用比较斯文的名词，他可能会变盘呢猪羊变色对不对？那你听到之后，你可能不会去放空股票，你可能没有卖股票，你可能去放空台指期死翘翘。今天期指被嘎得多惨一路被嘎那这些会去放空台指期被嘎死的人，他们是受到谁的影响？答案很简单5个字：地狱倒霉鬼。对，你可能运势很低吧，不然你为什么会什么老师不参加，去参加那个地狱倒霉鬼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他把你带衰了。本来你看好好的是不是？本来你的股票是套牢，你不要卖。接下来大行情解套间赚钱很爽结果呢，你把股票卖在低档，这就算了，还反手放空，所以我常常说，你们在 YouTube 看节目，你一定要看个几天，然后呢，用市场上真正发生的，因为市场永远是对的嘛，你用市场上真正发生的事情来印证这个老师讲的对不对？没错吧？那最明显的，台北股市创历史新高，你马上就要想，谁告诉你要变盘？谁说猪羊变色？谁说要崩盘？你脑海中马上就会浮现那些地狱倒霉鬼的脸嘛。然后你一看，完了，昏倒干什么？你就是他的会员，是不是？而且我跟你们挂保证这样的地狱倒霉鬼，每一次在关键的时刻，他都会站在错的方向。你不相信你去抓大盘的转折点，然后你去对照那个 YouTube 的日期你会发现它方向一定都是看相反。那这些人真的很笨吗？
这些老师地狱倒霉鬼真的很笨吗？不是哦，他们很干跳。老船长，这话怎么讲？干跳就是因为涨高了嘛，可能会往下的时候，他就告诉你啊，哦，这盘要崩盘这样。真的跌下来的时候，他大收会员。老船长啊，像这样子嘎上去嘎死哈，没有崩盘了，再创历史新高，那他怎么办？你放心好，从以前错到现在一样活得好好的啊。人不要脸怎么样？天下无敌呀！你看他节目，搞不好今天跟你说他做多了，你要不要死给他看？所以我就说，你们自己都这个年纪了哦，你输钱干嘛？你不要去怪投顾老师啊。你说我又参加他，你当初选老师就选错，你还讲什么呢？就像你如果嫁错人或娶错老婆，你要怪谁呢？自己选的嘛。那是谁逼我的啊？不要来这一套了啊！每一个不幸福的婚姻都是人家逼的哦，对不对？自己要负责任。那你说真的是父母逼的，那你认命啊，你生在那个家庭啊，你自己选择要被父母逼啊，对不对？现在是自由恋爱的社会啊，你自己要选择你的婚姻大事由父母决定，那你也不能够怪吧，对不对？哦，好，扯得比较远一点啊。不过我的意思就是说，老船长看这个行情，我在上个礼拜已经跟你们透露了。老船长，你有吗？你现在要来诈骗集团了？我讲的，我只要一提，你马上就有印象，你信不信？如果我都没有讲，那我现在讲，你们就想哪有？我从来没听你讲过，对不对？不用去看我的 YouTube， 不用看前几天，我直接跟你们讲，我说我对于未来行情的看法是6个字。老船长，你讲哪6个字？我们都不记得，我一讲你绝对记得哪6个字？听好啊！萧万长、马英九。哦，老船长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有讲啊，我觉得你是神经病啊！行情就行情，什么萧万长、马英九都退休的人了，我再念一次啊，萧万长、马英九，听懂了没有？哎呀，原来是万九啊，老船长。那废话，小朋友都猜得出来，你自己笨啊，还要去相信地狱倒霉鬼要崩盘？那老船长，你有什么理论基础？有，我当初讲这6个字的时候，我说好，台北股市的电子股很多都没有涨。我讲一档大魔王就知道，台积电。台积电前波高点679，他老兄啊，今天混了半天了，下午要开法说会，尾盘老牛拖车啊，收盘大涨多少？1块，几块？下午要开法说会，不是法会，才涨1块，乱七八糟。收盘614，距离679前高差了65块。你知道这2000多亿的股本套了多少人吗？那照理来讲，大盘应该死了，对不对？结果大盘创历史新高。再给你看一下历史新高。老船长怎么会这个样子？很多东西它叫做后发先至，你听得懂吗？我再讲一次，所谓后发先至，就是我比较晚发动啊，但是我会先到。好比我们以前在学校不是有那个跑步接力赛有没有？我们最喜欢看什么？你说最喜欢看女生，神经病了你！最喜欢看那个从后来居上有没有？落后很多的最后一棒飞毛腿，等，有没有？哇，一路冲到终点，居然冠军呐！那全场就会怎么样？激动啊！我们常常用这个来鼓励人生，对不对？这个叫后发先至啊。我也常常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，叫做龟兔赛跑，有没有？那老船长，那你讲后发是电子股的话，那先发是谁？先发就是货柜三雄啊。只是说现在的熊从英雄的熊对不起啊，开个玩笑，变成狗熊的熊。的确股价是这样嘛。是，今天谈应不应该？应该啦。
人家这么绩优，你不给人家谈一下，这样行吗？问题是哦，注意看哦，这个缺口今天补哈，这个缺口，看到没有？今天马上补，明天航运股一定要涨，不能跌，跌就完蛋了。那你们什么时候去买的？就今天呢、跑下去当冲啊，一堆人呢、反正3只就涨停嘛，那天3只跌停嘛，对不对？我只问一句话嘛，你的航运股现在是大赚，还是严重套牢？你只要回答老船长这个问题就好了。那拜托你去打电话跟你老师说，不要在节目上耀武扬威了。什么航运股跌下来我还要买，钢铁股跌下来我还要买，中钢谈一下应不应该？应该啦，摔死了还不用谈吗？好歹人家也是怎么样？我们台湾的最大钢铁厂啊。问题是明天只能涨不能跌啊。那我再问一次嘛，你钢铁股买在哪里的？距离你的解套还有这么远，你的老师在节目上一直骗说，哎呀，我们还要再买。请问一下，你的会员早就在上面全部都套死套满了，下来你发扣去是给空气听的、哦，空气买到了也算哦。哎，我们在这边再加码，将来涨上去说最低他买的。我跟你讲，你参加这种老师哦，我只能说，他可能是你的冤亲债主啊。导播，股海茫茫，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，股海老船长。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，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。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，方向清楚，掌握致富关键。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。固德投顾咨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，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，多空双向操作，为您累积财富。金融市场诡谲多变，您需要更全瞻、更专业的团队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再创财富巅峰。固德投顾洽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所以我常讲，在社会上看人很重要。这个社会包含了怎么样？每一个角落，各行各业。你在选投顾老师的时候，就是在看人。很多人表面上看上去哦，西装笔挺的啊，一副怎么样正人君子的样子，讲起话来好像怎么样头头是道。但是我告诉大家，你不要被骗了。你只要现在交的会费，结果你满手套牢钢铁、航运，那你交会费给他干什么？我就就教一下你参加投顾不是为了要大赚吗？那如果自己做死，跟着他做也是死，那你干嘛交会费？你应该要醒一醒了吧？老船长这样子点你，你还被人家卖了，还帮人家数钞票，你实在是那就是2个字，活该。你不要怪任何人。对不对？事实摆在眼前，投顾老师的说法就是这样：再跌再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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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永远有最低点呢、问题是你们全部死在这上面呢、这边都是买空气呀、然后反弹10%，他说他大赚10%，有没有？有没有这么恶劣？请你看你老师今天的节目，他怎么骗？老船长不会冤枉好人呐、我在这个行业这么久了，他们会怎么骗我很清楚。我自己讲过，我的节目是全国唯一。我说我节目内容说谎不实，我下19层地狱，跟你们没关系哦。小弟我下19层地狱不得好死，请观世音菩萨作证，请你的老师发一下誓啊。这2天他发扣讯叫会员买钢铁跟航运，发给鬼，叫鬼去买，是不是？你们都不晓得哦，这些投顾老师哦。他的花招很多，老船长已经站在你们这一边帮你们破解了，你还脑筋不清楚？
哎呀，我比较倒霉啊，我太早参加它，所以啊，我们买的比较早，好不好笑啊？你被你的老师卖了，你还帮他找个理由啊？懂吗？你看这个航运股哦，差多少钱解套？大家看一下，这长荣啊，这差多少钱解套？钢铁好不到哪里去啊？我们讲最强的中鸿啊，一个诚实的分析师应该要跟大家谢罪哦。我带会员买钢铁跟航运，重压全部套在猪头山，现在股价在阿呆股，我们希望老天爷保佑，让我的会员能够解套。你这样讲才是人话啊！一反弹就开始骗了哦，我们买最低点哦，今天赚10%，很恶劣，很恶质啊！所以为什么投顾老师被人家瞧不起，就是有这些人。那老船长你呢？我已经跟大家报告过了，我们没有航运，我们也不做钢铁啊。哎，对，老船长你是这么说的啊？啊，你被动元件也没有涨啊？对啊，你试着看一下我的侧标好不好？我是那种股票涨就讲啊，跌就不讲的分析师吗？全国只有我敢说我不是了，敢说他不是的，请他跟观世音菩萨发重誓。就抓自己死，敢不敢？不敢。全国也只有我敢讲，我所有会员、所有资金全部在一档股票被动元件，而且会员等着要怎么样数钞票，没有那个什么严重套牢，你不是开玩笑？我们被动元件之前是长荣2天赚19%，哎，也是所有会员、所有资金。我说过我说谎，每一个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。到此为止，没有人，全国没有人敢像我这么说。没有人做得到啊！我们航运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。我们大赚就是大赚，我说几趴就几趴，因为我们都是所有资金、所有会员，只有一档股票。你的老师就不一样，从你参加他总共叫你买了180只股票，有涨的他都有。尤其我开车的时候听那个广播电台，那简直是啊！我跟你讲，检调单位应该要去查。还有那个广告找那个主持人一搭一唱，然后主持人说：“你看我们什么股票？”哎，我一直仔细听，每一档都赚3到4倍。各位观众，他不是说30%、40%、30、40%都已经诈骗集团，他说3到4倍，很敢，对不对？对，他们就是要找那种病急乱投医的。看你开车，哦，你剩下最后一点点钱，对不对？怎么办？输完了，这个家庭要破碎了。听到这一种，都赚3、4倍的，赶快找到怎么样救星了？其实是请鬼拿药单呐。请鬼提药单啊，知不知道？哎，然后就挂掉，因为广播电台主管机关比较没有在管，胡说八道的一大堆，还有那个网络有没有？有些投顾在网络经营的，哇，骗得一塌糊涂啊！因为主管机关他就是盯着电视看嘛，网络可能没有修法嘛，他不管嘛。他也管不了那么多，网络太多了，有牌的分析师就管不完了。还有那无牌的，在家里面有没有自己开一个频道，每天直播说自己是大师的，有没有？很多啦，没有分析师证照哦，连分析师证照都考不上，说自己是大师啊。那这些观众啊，都以为他人好好，都不用交会费。你们这些傻瓜啊，有的私讯底下就叫你交钱了，或是办什么课要教学。台湾有啊，那没有分析师证照的在办课、在教学的很多啊。所以我说，你们自己要保护自己，不要都几十岁了，被人家骗了，他怪东怪西的，好不好？那我侧标写得很清楚哈，你看国巨，我们要讲什么小股票哦，这是国巨哦，这个是台湾的被动元件的老大哦，他的这个叫做什么股王，对不对？他的股后，他老婆叫华新科，哦，你看也是一样在洗盘，横向洗盘哈。那他的老婆现在已经被小三给篡位了哦，小三呢把这个正宫干掉，小三叫2428，叫心情哦，被动元件的心情现在已经变成了怎么样股后了？那原来的这个股后焦佑恒的股后啊，焦家的股后啊，这个其实应该打屁股了哦，这个获利哈，你注意看哦，他第一季赚高达4块多，你看这个篡位的小三2428。第一季才赚3块18，可是你知道吗？今天收盘了
辛勤的股价已经来到240块。按你的这个华新科股价，你赚的比人家多，你才215。焦董的股票应该要打屁股了，那没有关系哦，这个不是我们今天要讲的重点，因为都要涨就对。或许过2天股后的位置又被怎么样？华新科拿回来。好，女人之间的战争最可怕，我们不要介入，好不好 ？OK， 看国巨啊，来，每一天哦，看好啊，放大，开高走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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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都黑 K 棒，干什么？准备迎接大行情了，看清楚啊！它的每一波，因为它是被动元件的股王，对不对？它在上涨都要洗涨、洗涨、洗涨、洗涨。那这个高点根本不是高点，台北股市都已经创历史新高了，这算什么东西啊？外资看710到795，今天国巨收盘才588，没有人哈586，对不起。没有人看好被动元件的时候，但是你如果发现它已经洗盘，每天开高走低，黑 K 棒就是洗盘。我跟你讲，它洗完了，因为没办法再洗了，这再洗下去会脱皮了，看到没有？已经变横向了，已经在这边快变十字线了啊！这个所以明天最快明天被动元件会在国巨的带领之下发动。老船长先预告，那你是不是在今天收盘的时候已经将所有资金都压在被动元件？我不知道。除了我的会员，其他人做不到，其他人都是套的乱七八糟的，还有叫你去追这个8255的鹏程啊！各位看好啊，这个股价收盘比这个华新科还要高，你看它第一季赚多少钱？只有赚1.7块啊！我管你什么2级体不3级体、4级体啊！在炒的时候，大家都怎么样说它没有问题啊？小心摘下来哈！它的获利啊，根本就怎么样，跟它的股价已经超出它的怎么样基本面了。那这种股票，我知道投资人很喜欢追，昨天吓得半死，这样子，今天哎呀没事的啊，也许明天又像昨天一样，好，就说已经很多股票它已经脱离它基本面的，你就不要去追了，大家明白意思吗？那鹏程后面有什么主力，我很清楚了，我电视上我就不方便讲哦，你们不要去追这种股票，你看这个位阶，自己看啊，你有没有惧高症啊？你为什么不去碰这一种？我随便举例啊，本来是股后的。哎，老船长，你看它不会涨啊？对，喷出去的时候你就知道了啊。那国巨比较强，看啊，国巨在这个位阶，华新科在这里，难怪股后的位置被人家抢走。哎，焦董啊，你也输陈董太多了吧？啊，没办法，焦家的股票啊就是很磨人的，他不让散户赚钱的。各位听得懂？但是趋势的力量谁也挡不了。我现在告诉你，台北股市为什么我看萧万长、马英九。因为电子股几乎都没有涨，像这种这么好的获利的，对不对？还有在底部的，当电子股包括台积电，如果台积电突破前高679块，不是没有可能，当然有可能啊，对，它是全王啊。那台北股市要不要看萧万长、马英九？要，但是后面你所要琢磨的第3季一定是在电子股，而不是在怎么样传产股。传产股呢，就是逃命，就是反弹。你不爱听没有关系，我照我的专业，我照我的程序分析啊。你想要赚电子股的钱，电话在旁边，但是有个条件，你要有智慧跟勇气，你才有办法来跟着我的操作的这个节奏。那我们等着数钞票，你呢苦苦在等解套，你要哪一种？如果你想通了，你今天就拿起电话，未来这一大段萧万长、马英九等着你跟我们一起来赚。我们明天再会，拜拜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